民主黨前主席李柱銘願意為他《華爾街日報》撰文負責，但是不認為有錯。他又說民主黨的聲明他亦都有份草擬。再由林子豪報導。李柱銘出席港台節目時候說，他在《華爾街日報》的文章要求改善內地人權，重申自己沒有錯，不會收回文章，亦都不會道歉。那時北京的副市長自己說要引入民主，是不是同埋人權的，就用這個理由來爭取到舉辦奧運的。現在我只是希望他做回這些事，真的做不要講，不要應承了就不做。得益的是不是李柱銘呢？得益的是不是民主黨的參選人呢？是陳太呢？還是我們中國的同胞呢？如果這樣都是漢奸，我永遠繼續做漢奸。對於有指責說他在臨近選舉發表文章是不知，李柱銘認為北京奧運就快舉行，現在作出呼籲是適當的時候，認為不會影響未來區議會選舉和立法會補選的選情。民主黨在報章登聲明，表明民主黨由始至今支持北京辦奧運，並且反對國外組織因為人權等理由杯葛奧運，又說期待國際社會支持北京奧運，同時保持人權對話。聲明就沒有提及要求美國總統喬治布殊向中國施壓。無線電視記者林子豪報導。